大家好，我是 Reader 记者宜心。相信大家一定觉得最近的选举新闻非常多，像是蓝白到底要不要合，郭董我姓郭的抖音影片，大家应该都看过。对，所以在这么多讯息疯传的同时，其实我们希望大家能够更务实的回到个人的政见，我们去让选民有更多的资讯投出自己的一票。所以我们今年推出了2024总统政见查核计划。那大家有印象各个候选人现在推出什么样的政见吗？大家可以想一下。那你们在想到这些政见的时候，你们会不会有这些疑问？哎，这个政见之前不是谁就已经提过了吗？早就在做了呀。那这个政见真的有可行吗？还是是在骗选票？大家都在喊居住正义，但到底做的是什么事情？其实每年选举都会有很多这样的疑问。那我们其实过去跟乡民合作了很多的计划，像是选举看板追追追，政治现金，2020总统候选人的事实查核计划。以及在去年，我们聚焦地方选举，我们收集了县市首长跟县市议员的政见，并且在选后追踪这些进度。其实我们就是希望能够让大家更注重、更看重各个候选人的政见，而且各个候选人都必须为自己提出的政见负责。那我们先来看一下现在的候选人提出了什么样的政见。侯友宜说，台湾面临了疫病困境，并且提出了相应的医疗政策。赖清德说要落实行政院通过的道路交通基本法，柯文哲说会让台湾迈向真正的居住正义，郭台铭说要让台湾人成为亚洲首富，这些看起来都非常好，大家就是会觉得哦，好想投他哦。但实际上，事实是什么呢？侯友宜其实引述了错误的资讯。2022年的婴儿死亡率其实是近14年新高。赖清德其实在说通过了基本法，但当然要落实啊。柯文哲说什么呢？他其实非常大力的推动居住正义，但他其实在2019年的时候说，目前空屋太多，一直盖社宅，在策略上其实是不对的。那郭台铭说要让台湾人成为亚洲首富，大家可以自己判断。好，那我们其实今年这是我们平台未来的长相，就是我们可以看到各个候选人的政见，我们会看到各个类别的政见，并且在每个政见下面呢，其实都可以看出我们标注的 icon。我们可以看到他的立场到底有没有变化，他是不是有大转弯？那他提出的资讯到底是错误正确呢？错误还正确？那在我们也会请专家来评价这些政见的可行性，以及这些政见是不是早就已经在实施了。那具体来说，我们会怎么做呢？首先呢，我们会尽可能的收集所有候选人的政见，包括从政见发表会、脸书等等。那我们收集完这些政见之后呢，我们也会去看，这个候选人他过去针对这个议题有没有一些相关发言，然后去看他跟他提出的政见是不是有相悖的痕迹、转变的痕迹。那再来，我们提到的这个事实厘清的部分，其实候选人在提出政见的时候，都会批评现况，然后来证实自己的政见才是最好的，才是有效的解法。但其实，如果候选人的政见、候选人的认知都是错误的，那他提出的政见还会有效吗？再来，我们会访问专家去看他的可行性，跟他是不是已经有相似的政见。好，那讲这么多，就是希望大家加入我们，一起补政见，一起来查核。如果你没有时间，你不会的话，你也可以加入我们政见逐字稿的行列。那加入我们，燃烧生命，到底可以得到什么呢？总之，我们可以做个聪明的选民，不会再被这些话术。那明哲保身的同时，我们要普度众生，一起为干净的选举努力。那最后贡献资料，但也可以共享资料成果。其实过去跟我们合作的专案，跟我们合作的媒体，他们其实都用了相同的资料，做出了非常多好的成果，就是大家就看到。所以今年其实我们也在招募各位，就是如果你只有一个人的话，也可以加入我们。那我们谢谢 Reader 的伙伴。